点明星发生意外瞬间3。男团选秀公演舞台上，周彦辰在坚持完最后定格时，整个人笔直的倒了下去。什么情况？彦辰怎么了？这样。宋小宝舞台上录制节目时，突然倒地，被腰部的麦克风给硌到，被紧急送到医院。疼啊！这几个地方有多处的骨折，一共大概有3处。如果位置再高一点，可能就会出现瘫痪这种情况。杨洋在参加节目时，意外吸入大量毒气，瞬间面部青紫，难以呼吸。干嘛坚持那么长时间？甚至还留下了常年咳嗽的病根。韩庚在一次跳水节目时，因为动作不规范，当场被浪花打晕。邹市明深夜参加极限节目，转动的大球撞到大腿，当场失去知觉。腿没自己。好，主要是腿。OK。想想看，就连拳王邹市明都顶不住的极限运动，看来高以翔更难以抵挡住这种逼死人的高强度吧。